妈，你们回来了。哟，你这干啥去了？打扮的花枝招展的。我给我妈买件衣服，给她送过去。给我妈买衣服，看见没有啊？又拿咱们家的钱给她娘家娘送去呢，啊？妈，这衣服看着摸着，这料子可不便宜啊！你说什么东西都往你娘家家送，也不看看你婆家都过的什么日子？榴莲，这衣服不贵，也就几十块钱，把衣服给我嘛。呀，你说的可真轻松，几十块钱，几十块钱不叫钱呀？啊，我告诉你，就你这样的媳妇儿啊，早晚呀会把我们家搬空的。够吧，妈，你不想要是吧？妈，这是干什么呀？我没干什么呀，啊，那只怪你自己没接住我呀，手滑了，没见着您先好。妈，你这分明就是找茬，有你这样子的吗？这我给我妈买的衣服怎么了？我找什么茬呀？啊，你说怎么了？啊，心里呀，全部都是你娘家娘啊，你没有你这个婆妈妈啊，给她买，为什么不给我买呀？啊，她还说我是你自己啊，不会来事儿。还有啊。你对我妈说话，你照顾你注意着点，大呼小叫的干嘛呀？啊，只为疼你娘家吗？婆婆都不是吗？妈，榴莲，你们两个说话讲不讲良心啊？我哪次不给妈买衣服啊？给妈买的衣服都是几百几百的，这我就给我娘家妈买件衣服几十块钱，怎么了？你可真会说瞎话啊！就我这衣服啊，还几百，就这裤子，哎呀我的天哪，地摊在那会上，十块钱三条。十块钱四件，就是你给我买的衣服，口中的几百块钱呀、啊！啊，你骗谁呀、啊？别觉得我不识货。妈，我给你买再好的衣服，你也不说好。十块钱买四件衣服，你真的是没有买过衣服啊？你去买呀！你说你说话怎么那么轻巧呢？这我买的衣服再好，在你面前从来没落过好。还有你榴莲，你说你能干什么呀？整天在妈之间我们两个挑拨离间，你有意思吗？别挑拨离间了，你说谁呢？啊，就是啊，你身为一个嫂子，这可是你妹妹，怎么说话呢？啊，咱们可是一家人，这还用得着谁挑拨离间吗？啊，你自己做好了，现在挑你的刺啊！妈，你看，这就是我哥千挑万拣的好媳妇儿，千挑万拣挑了一个乡下，乡下什么都不想你的，还欺负你！你干什么来着？是啊，说话怎么了？儿子，你回来的正好啊！啊，你这个媳妇儿她欺负我，你要是再不回来，她都打死我了，她都。就是，我可以作证，她呀都上来打咱妈了。哎，行了行了，妈，这倩倩是什么样的人啊？我最清楚了，你呀、啊、别在这胡搅蛮缠了啊。我怎么胡搅蛮缠了啊？怎么说话呢？我看是你妈啊，你现在抓着这个外人，你知道她怎？你知道她干什么的啊？她呀，偷偷摸摸的把你的钱都打给她弟弟了啊。前天给他妈打了1000块钱呢，啊，走，又给他妈买衣服，啊，还背着你给他弟弟买车呢，眼看呀、啊、就把你的钱给掏空了。什么掏空了？妈，倩倩，他给他妈转1000块钱，这事我都知道，还是我让他转的呢。这我们好长时间没有回去看他了，我们给他转1000块钱，我还嫌少呢。行了，妈，不要瞪着眼说瞎话了。我什么时候给我弟弟买车子了？你说你们两个太过分了吧？这我嫁到你们家，这任苦任劳的在家里干家务活，弟弟活什么不是我干的呀？那个时候我怎么不是外人呢？你说我不打扮，你说我邋里邋遢丢你儿子的人了？我要稍微打扮点吧，你说我又勾搭别人，做饭做多了你说浪费，做少了不够吃的说我欺负你，我要怎么做才满意啊？我看你是位老人，我尊重你，还有你说你个小姑子这结过婚了三天两头往我家跑，哼，怎么着？你就看我跟妈不吵架，你心里难受啊？整天在中间挑拨离间，有意思吗？呀，你是搅屎棍吗？见我哥回来就在这搅。还有啊，你怎么对我妈的？哥，你看看，这就是你选的好媳妇儿，对咱妈没大没小的，都欺负到咱妈头上来了，你也不管管？你还乐着干嘛？你打他呀！他就是一个外人，都欺负到你妈头上了，你打他呀！叫谁呀、啊？打他！我有病啊！我打他，这是我自己的媳妇儿，我疼，我来不及呢，还让我打他！我告诉你们两个，妈、妹妹，你们两个不管今天说什么，我都会站在我媳妇儿这一边。因为倩倩的为人啊，我最了解了，她怎么样做，她怎么样不该怎么样做，我都知道。她做的一切，我都支持她。
你说我打他，我如果把他给打跑了，我去哪儿找这么好的媳妇儿去？你看你在这出息吧，啊，他在这叭叭叭叭给妈在这顶嘴啊，你也在这叭叭叭给妈给妈顶嘴，你怎么了啊？你不你枕头风吹多了是不是啊？还气我妈了是不是？看你呀、啊，真是不孝顺。给他离婚，怕什么？外面的女的一抓一大把，18到20的，比他年轻的，家里有钱的多的是，非要看上他，横竖啊看他不顺眼。妈，你说我哥打都不打他，真是娶了媳妇忘了娘。看见没？因为你这个外人，把我家搅得家家地铺的。行，我是个外人，我告诉你，榴莲，我让你在家，你就在这家；我不让你在，我立马让你滚蛋。你信不信？我才是家里女主人。行了，你说外边的女人一抓一大把，但是像你嫂子这么好的，这可是万里挑一。外边的女人你抓过来100个，有一个像你嫂子这样孝顺，像你嫂子这样。说你今天做这种事儿，还有啊，这倩倩把榴莲给赶走，这是对的。如果榴莲在这个家里边整天给你吹枕边风，我这个家早晚都要散。还有啊妈，你如果一直这样对待倩倩的话，等你老的时候，我真没有脸给倩倩说让她照顾你。我现在去我丈母娘家，我好好照顾她。行了，我走了啊，你自己在家里边好好想想你今天做的事。